今天是2023年7月26日星期三，周深和日本女歌手梅伊里亚合唱的歌曲《夏日妄想》 MV 正式发布了。这首歌曲是《王者荣耀》2023年夏日主题曲。周深和《王者荣耀》已经连续合作好几年了，几乎每年都有作品或者活动。作为《王者荣耀》快乐大使的周深，也通过这些歌曲带给大家诸多的快乐。听这首《夏日妄想》真的是让人觉得眼前一亮。首先，的确是好久没有看到过周深拍歌曲 MV 了，尤其是这种带有二次元风格的歌曲。其次，这首歌曲还是一首动感歌曲，周深载歌载舞的样子也是久违了。最后，周深还有一个染发，这个造型也让小编仿佛回到了创造营2021的年代。另外，周深和美依礼亚之前在 B 站14周年演唱会上合作过歌曲《未闻花名》，当时的现场让听众听着大呼过瘾，而歌曲《夏日妄想》是在那之后的又一次合作。同时，话题周深美依礼亚新歌《夏日妄想》也在网络上引发了较大的关注度，而且两位歌手也都在各自的微博上发布了歌曲动态，显然彼此都非常看重这次的合作。周深今年七月份的第三首歌曲的确非常精彩，值得推荐。最后还要说的是，周深的微信指数持续稳定，从6月27日到昨天的7月25日，周深微信指数连续29天破亿，本月马上就要实现平凡的每一天了。对于周深的新歌，你是如何评价的呢？欢迎留言评论，同时欢迎订阅我们，每日都有精彩更新。